跳跃就来到了受伤的小腿部。只见小人轻轻一按，男人腿上的痦子咔嚓，又一个舱门被打开。原来这个男人并不是人类，而是一座专属外星小人的飞船。他们的每个零部件，包括表情和动作，都是由不同的小人在操控，而长相也完全是按照船长的模样建造。由于他们的星球极度缺水，所以此行他们必须找到水源，用一个黑不拉几的吸水能量球带回自己的母星。可由于运输的路上不小心撞到了陨石，能量球并没有发射到海里，而是掉到了一个小男孩的鱼缸里。为了找到能量球，名为克拉号的飞船也直接扎向了地球。外星人第一次来到人类世界，他先是把自己的仪容准备干净，然后努力学着人类走路的样子，但这怎么看都像脑血栓晚期的样子。可他又不得不学，如果一旦被发现，不仅能量球找不到，说不定还要做小白鼠。为了让自己更接近人类，别人和他打招呼，他就学着人家回应，差点没把老奶奶吓哭。